我有个疑问哦，在开始打之前，我现在想要先去拿潜水，就是要打幻影破戒针吗？他们说我必须先去打猴子，对不对？真的太久没玩了，没有好笑。金鱼脑发作了。那就变成说，如果我死掉了，我还是要从这边再来一次。先走这边啊，越往前走有一只武士之类的。我が息子のため、その刀置いていけ。他是说什么？愚かなり。儿子是什么意思啊？那么送，哇！是，太久没玩了，不会反应了。超会哦！啊，这个就是秋风扫落叶啦，就在那边像扫垃圾一样的。啊，我们就是垃圾。好悲啊！你说在边边，那我要怎么？我还要把它引到边边。是这样打没错吧？如果我不把他踢下去，会发生什么事？扎得死吗？忍杀成功恢复哦，打不死哦。哎，有个点呢，太棒了，太棒了！啊，这只猴子要先打还是不要打？就往这边走是不是？这下去不会直接开战吗？开战了吧？别说这边往这边走会有路啊！没啊！就跟真的猴子一样。我觉得这个视野其实要勾，其实不太好勾了。还是说本来就不是用勾的打？还是要用外向型鞭炮打他看看。这个猴子其实有个地方可以勾哎，啊，我觉得在上面都不用下来了。好呗。怕火跟鞭炮撞掉树木，哦。好悲，这是在打魔物猎人啊，有没有？那是猴子。然后嘞，
然后才是噩梦。但这猴子不会死的。看那围要跑呢。这样啊，看到围要跳，然后还有什么东西要跳？他有两招围，我是不是都看得到了？哦，给他砍到会有。恐怖特效哎、欸！哇！我觉得用鞭炮炸猴子其实是可以的，就是一直炸一直炸这样。但是我的鞭炮好像还要再升级更上去。那个头其实可以拔走，我觉得啦，可以把他头捡走拿去丢掉这样。纸人不够了。
外销攻击方式。起来之后好像一定会喊，是不是啊？然后所以我砍一砍就走了。狂架刀，看到容易会死。虫跟万次身上的虫是不是一样的、啊？那虫真的他妈超恶的。4000呢、欸？哦，加攻击力了，爽！是啥小东西？紫哨？哨子吗？笛子？大蛇不是要杀？嗯，没有，大蛇没有杀两次了。大蛇要拿两个重要道具吗？要先学傀儡，打四猴子。哎、欸，我如果没有拿傀儡，我那个大蛇庙的那个心脏拿得到吗？打猿猴那边，先去看看。慢慢来，慢慢来，一步一步的，好不好？我现在还没有要去破蟹身，我先去看一下大蛇那边能不能拿到东西，好不好？往下跳，这里吗？靠北，妈的，这忍者是失能了是不是啊？失智哦。忍者
摊贩是在最里面啊。然后嘞，那好难走。干这佛祖！哦，这佛祖，哇，这佛祖好强哦！再往里面哦。继续进去吗？欸，我是不是看到大蛇了？哦，干！这边怎么过去啊？看你老师的嘞！上去啊，干！我看到神庙了。他就直直的在那边盯着我。下面有很多纸人。你们说要先去打四只猴子拿傀儡术，是不是就是在画面下面那边有只猴子让我操作吗？可是我没有傀儡术。我可不可以直接冲进去啊？靠北！我来不及跳回来，那太快了，再来一次。拉杆，有了有了有了，蛇心脏衣，他妈的，太烦人了这个，拉杆网，啊拿到之后，他就挡住去路了，偷摸他，妈的。帮他去角质一下，很爽，对不对？再去几下。哦，这条没错吧？感觉是个烂东西哦。这边出去是什么位置啊？我完全不了。靠北有葛雷夫超强的，有点先做一下底层，从这边就可以到幻影破界身，是不是？所以说，总归来说，往这边走是对的。靠北这条路感觉要走很久哎。这种枪兵的视力都超好的，我不知道为什么，有点远。
要往哪里走？自己找我赢。他炸我两次，我连跑都不能跑。啊！我还倒在地下，就一直被追击、鞭尸，然后就死了。看他妈什么鸡巴地方啊！那我每次死掉，待我找到下一个。哦，没事了，没事了，没事了。上面是地牢，跳大洞。OK。那这没有路了、啊。那边吗？这好迷路哦！怪也他妈太多了吧！不理他了，妈的！啊！干，那这一定要打哦！这什么怪异攻击啊！妈的！我操！他们怎么会有高射炮？救命啊！够了吧？够了吧？这两只，很奇怪的是，你们看我打大 boss 死掉的次数都没有比这些小怪还要多，有没有发觉？很奇怪，我都是死在这种，不知道怎么讲的，这种小怪上。他这个会中毒吗？可是他有两条血，他毒到什么时候？我从以前到现在不知道为什么小王我都不会打 ，BOSS 是还好，但是小王我都不知道在冲啥小。然后有人说迷雾森林找小王破幻术，到水深村往前冲就是破戒针。那只王叫什么？不好找。你看，你们全部都是云玩家啊！迷雾森林是在双猴前面还是后面？你们也不知道。然后就说要迷雾森林找小王，连小王名字是什么你们都不知道，光在那边拼凑自己的云端记忆，每个都在云起来。我、哦、昨天看了谁谁谁打的片段，今天看了某某另外一个人打的片段，赶快来云融合一下！哇，在哪里呀、啊？哦，好像是在这里哦。赶快来云教学，云记忆融合术。外乡胜利，看别人打靠边炮。我走到下一个点了、啊。
外乡万岁。嗯？何にやられた？哦。ザル。首が。首が。首。首が。啊！这他妈一看就知道是打王场啊！靠北已经在那边呢，阿小打得动吗？两只猴子都分开移动，我怎么打？刀的空隙这样，这个无意义的这个。没锁定，不知道为什么。靠，北三连斩！恐怖快满了，能不能吃一个恐怖药？这个、没砍。
又是虫。然后呢？你们不是说没有不死斩，我打不死吗？那这只就变成倒在这边，然后以后再来处决，是不是？怎么又是一个这个记忆啊？干还没死哎、欸，好恶烂哦！有个记忆录记忆点呢，虫还活着哎、欸，操，超恶烂的，这无头僵尸一样啊！那只虫只要不死，它的宿主就不会死。你强化个。再加个血，变强了，变强了，休息一个。我再往上走是水生村的，是不是？怎么那么穷啊？这是森林哦，这边，等一下。那进森林之前应该还有一个点哦，稍微前面一点看看啦、啊。我今天 boss 就打在这边啦、啊，前面踩个点，这样看一看有什么东西这样。先杀了一大堆猴子、欸，开玩笑。下去应该会死哦。哦，这个啦。今天秘密森林，现在这边停了啦。今天最难打的是什么？你们知道吗？就是那个蛇眼、猴子什么的，反而十几次就习惯了。反而是蛇眼那种东西，他妈的，真的超鸡的，不知道该怎么讲。每次我都是打小怪卡超久，然后 BOSS 都没有小怪卡的久。下次对不对？像我今天已经拿到一个大蛇心脏了嘛，下次就继续往幻影身，然后看情况怎么样，往回打那个金刚山呐、啊。那、啊、我先停在这边啦，下次就照计划走了，好不好？先把这个关掉了，下次再继续。